圣杰兄，我们欢迎李圣杰先生。哎，好久不见，好久不见。李圣杰曾因痴心绝对、手放开被大家所熟知，在淡出大家视野多年后，他又为了什么梦想来到梦想的声音呢？你怎么来了？五位好朋友。我们还在想，不可能吧？你知道我多紧张吗？等下先让我缓一下，缓一下。我终于走到这边，好好玩，好好玩。可是你到了这儿，我们也很紧张。所以我很好奇，你怎么会来参加梦想的声音呢？你知道吗？啊，这个舞台啊，应该是全亚洲最刺激的一个舞台，超刺激，而且很像我当时在歌唱比赛的，你知道这超真实的。然后我不知道我可不可以从走三块走过来。太刺激了，我看他们也够刺激的哈，很刺激，很刺激。那你们决定都要站着吗？因为我们实在太惊讶了，对，太酷了，太酷了，太酷了，这就尴尬了。那你向谁讨教呢？哎，啊，哎，这就尴尬了。没有，等一下，他们呢有各自投票的，你看到上面有数字，到目前为止呢 ，JJ 有两票，阿梅老师有三票。其他都是零票。JJ是第一个选的嘛？啊，对，我跟圣杰哥，要刚出道的时候，我们是一起跑通告的。对啊，常常在不同的场合，在校园，对对对，一起碰到，然后互相的鼓励，上台之前说：“哎，加油加油！”对，所以我跟他是有革命情感的。真的真的，今天我就豁出去了，自己挑战我吧！哇，好。我好想跟你唱歌，哇！那另外一票投给 JJ 老师是谁啊？我们哦，对，我们今天说好了，就是 JJ 投谁就投谁。好听话，你们这绿蛋糕真的有用。哇！OK，我压力哦。阿妹老师是？我自己投给自己。哇！哦。开始我就在猜，不可能，怎么可能会是你？就真的了。我觉得好的歌手，我很愿意、很乐意的，我们一起来在舞台上面切磋一下。好好好，哇！对啊，谢谢，而且好久不见，哇，谢谢，真的好久不见。肖老师，我成全阿妹姐。我觉得这是最棒的对决。好刺激。Hebe 老师，你也是投给阿妹老师了？是，我觉得一个这么棒、这么有声音辨识度、唱的这么棒的男歌手，一定要配一个非常棒的女歌手，那个一定会很好看。哇哦！不过在你做选择之前，我也很想问这个圣杰兄啊，对，怎么会想到要回用这样的方式到舞台上唱歌呢？我觉得挑战自我，真的是挑战自我，而且。我觉得这个舞台可以让我想到唱歌的那个最初的那个热情，因为你没有任何的顾虑，你必须把你所有的情感在就一次的演出要表现出来，这是最大的动力。反倒是放下了所有的成本，就像是孤注一掷，有点背水一战的意思啊，不用再考虑那么多，到最后也许这也是享受音乐最好的，或者说更直接的方法。对，而且有这么多好朋友，每一位都是超有故事的。我还没想到我可以走到这里。你实话实说，你来之前你选好了吗？我心里已经想好了。想好了吗？对对。李圣杰要选择逃教的是。好，那跟我们讲讲为什么最后选定的是阿妹老师。其实我心里啊一直希望有机会可以跟阿妹唱，没想到就在这个舞台。好，现在呢圣杰兄这里边已经了却心愿了，所以你他已经准备好了一首阿妹的歌嘛，现在我们来看一下阿妹的华为金曲榜啊。好恐怖。来，阿妹老师的第一首金曲榜候选是，请看。哇哇，每次我的歌都会出现。我发现我们这个华为手机梦想声音的观众对阿妹是比较偏好的啊，你看看其他导师选的那个候选，这个一出来是这个，
哇，李玉刚。为什么在我的金曲里面真的是金曲？来，第二首金曲榜，请看。哦。哦，这太理所当然了。好高。这挺好，有情感的，对对对，倒背如流了。没有在第一首这么金曲之后，稍微缓一下，稳一下这首歌。是，第三首是，来，请看。哇哦！这个歌你应该没听过吧？我没听过。这个歌的历史我们要怎么讲呢？上个世纪90年代初期，对，在广东流行乐坛成为中国流行乐坛一旦发展动力的时候，九四新生代嘛，九四新生代的代表作，李春波先生的《小芳》，描述的是在村里有一个姑娘，后来跟他分手，他对她回忆的故事啊，对，这也是可能大概45岁以上男人喝多了酒以后都会唱的一首歌曲，他们把自己的初恋统称叫做小芳，哎，是的，对对。你怎么都会被人跳到这样的歌、啊？对，怎么会这样子？对、啊、拜托，第四首。第四首歌曲是来，请看。熟悉一点的吗？哦。你别说，还真的很期待阿妹唱这首《淘汰》呢。这首歌对吧？这首歌还不错。但是如果唱《新贵妃醉酒》，也是没什么意见。啊，不要啊，拜托。我觉得以节目而言，全民都会期待阿妹唱《新贵妃醉酒》，因为反差度之强烈，真的是亘古未有。喂，怎么样？可以？我现在先走了哈。他今天讲什么都没有用，因为是喊停的嘛，没有任何人为决定。我来喊开始，你来喊停，好不好？你说停的时候，你大声一点；你说停的时候，停到哪一首歌就是哪一首歌了。开始，好，非常有悬念的时刻，到底会唱什么呢？停。停。晚了一步，这也晚了一步。停在了张雨生先生的《我期待上》，这也是注定的，这是注定的，这是注定的，注定的，对对对。这首歌唱起来应该会很揪心吧？对，我刚才在想说，希望不要是这首歌啊。熟悉倒是没有任何的障碍，但是我们都知道雨生对于阿妹的重要性。当然，这首歌本身来讲啊，对很多人来讲也是充满着对于未来或对于命运的一种期待。那你今天要唱的是也不一定要说啊，我觉得应该是命运的安排，今天阿妹选的歌跟我要唱的歌是同一个故事。你可以告诉我是歌名是几个字吗？四个字。大家脑海里都在一连串的歌名，没关系，根据我们的规则呢，每一个被讨教的导师都有3个小时的时间来进行筹备，而3个小时之后就是圣杰兄开始向导师讨教的时候了。加油圣杰兄，3小时之后我们再见。李圣杰的惊喜现身，让在座导师和观众们兴奋不已，期待他在下一环节中与张惠妹导师切磋的表现。让我们有请下一个声音登场。更美，爱是你美梦的经历。
来，掌声欢迎我们的讨教者登场。各位老师好，各位观众好。你好，我非常欣赏你刚刚一出来到一直到整个表演，因为我觉得你是一个非常聪明的表演者。我们先互相认识一下好吗？好，大家好，我是来自香港的陈一之同学，现在在广州做音乐老师，还有玩乐队。刚来到这里的时候，身边并没有什么朋友，因为有音乐，我的生活有了很大的变化，也希望通过我的音乐给大家带来更多的快乐。音乐老师应该也自己受过专业的声乐训练。对的对的，我在美国学的声乐。哦，是在哪所院校方便说吗？其实我是 private 的，因为这个说来话长，我18岁的时候因为一次手术声音没了。之前你的声音就是这样啊，完全不同啊，完全不同。对，我以前是唱歌剧的啊，对，所以完全不一样。但是我从小是学音乐，我对音乐是特别有一份执着，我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所以我就后来就练回来，然后就偷偷的背着我妈妈，然后去演出什么，然后特别反对。但当时有一个前辈吧，引荐我去美国跟一位老师学习，所以我就义无反顾就过去了。多长时间在美国？大概半年吧。半年。对，因为我当时也没什么钱，就租了一个 basement， 就是地下室。然后地下室嘛，也很好踩，就是很有。对不起，刚刚这句我没听懂，也很好踩是？好踩是粤语，是非常幸运的。我的房东他是一个在美国挺有名的一个音乐人，就给了我很多活动，还有很多那个演出机会。所以就一边发了点私活给你。对。这是一个非常乐观的姑娘啊。刚才她笑着说，我们做了一次手术，然后我声音没了，然后我就把它练回来了。这本来是一个。其实挺悲惨的事故，被他一说就一点都不是个事儿啊。我能问一问，方便问今年您芳龄是？这个好问吗？对对，不太好问啊。那这个手术离现在已经有多长时间了？10年了。哦，28岁啊，今年。哎呀，数学太好了，果然不是体育老师教的。套路太深了。被套住了。对不起，我是以套路著称的。我觉得他的音色很好听，很特别，很特别。对，然后他的咬字也有他自己特殊的方式。对，我的建议是 Hebe 老师。我在乐坛当中认识的一位好朋友，他也是这样的一个人，他能够把他内心的疯狂跟狂野放到他舞台上表演，不管是从声音也好，或者是肢体。他都非常灵活，一秒跳上桌上，这是我唯一见过的一个摇滚巨星，萧敬腾。
你刚才举出萧敬腾的时候，屏幕上是黑笔。啊，真的吗？哎，没有，手滑了我。我觉得一只的声音好自由哦，然后在舞台上的感觉也非常的自由，所以这么自如的一个歌者，我觉得最适合的就是跟萧敬腾老师做一个讨教的动作。喂，妈妈，你向妈妈投诉黑笔，这是什么关系啊？嗯，没有，这边环境不太好，环境不太好。我们就是觉得，应该你挑战的就是萧敬腾。对，因为老萧在我心里是唯一啊。对，就是不管谁都是挑战他啊。现在呢，场上出现了比较奇妙的状况，五组导师呢分别向你推荐，主要是集中在萧敬腾老师身上。你心里有答案吗？有。就是上来就有答案吗？不是。是你走上来以后才决定的。哈，我告诉你。哈。实话实说，我也不是很想知道，因为他比较想。你们是怎么了？为什么要这样？因为他吃了我刚刚送他们的绿蛋糕。好的，现在，请问，一只，今天讨教的导师是？我第一位要讨教的老师是我教我所有的男性学生都必唱的一首歌的人。男性学生固然就是男老师了，对吧？哎。